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房子为什么会发出神秘的响声呢？可能很多人都遇到过，每天晚上睡觉或者家里非常安静的时候，客厅或者家里其他地方就会发出家具突然移动的声音。有些人还会听到珠子滚动，或者开关不断被人重复按下的异响，甚至还能听到有人在客厅里来回走动的声音。这些声音有些是有规律的，有些是没有规律的。有些专家认为这并没有什么奇怪的，这应该是建筑中的钢筋结构因为热胀冷缩而发出的声响。但这种说法却是很难说服很多人的，因为好些人听到这些声响后去亲自查验时，声音会突然的消失。如果真的是这样，就非常诡异了。这种情况你遇到过吗？